上个月销量预测失败了，这个月是不是自暴自弃不敢更新了？不存在的啊。不过有一说一呢，这个月难度确实是非常大的，在月中产能那期跟大家分享过，基本上从15日开始，比亚迪各大工厂的产能呢只有之前的 50% 左右，好在现在呢已经提升到了8成9成以上。直接说结论啊，我猜测12月份比亚迪销量会在23.8到24.3万辆，继续创造新高，完美的完成了今年制定的销量目标。不过考虑到各大品牌在年末啊都会争相上牌赢得最后的补贴，所以说12月份整体的市场量级应该是不会低的，比亚迪占到新能源总销量的份额呢依然会在1/3左右。今儿身体不舒服啊，所以单个的这个车型的解读尽可能简约一点，等到销量出炉之后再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解读。汉家族12月上旬交付量大增，但是下旬的下滑还是非常明显的。按照原本的规划，汉家族在12月应该可以生产3.5万左右，但是由于工厂工人到岗的比例不高，再加上电池包的严重不足，12月呢预计会在3.2万左右，小幅度的创造了新高。其中汉 DM-i 有望突破1.7万，汉 DM-p 呢可以达到700台左右。唐家族12月的规划产能为2.5万台，实际的生产量级呢大概在1.9万左右，再加上上个月运输的一些车型啊，本月呢大概率还是锁定在2万上下。其中呢，唐 DM 家族约为1.6万，唐 EV 家族约为3000左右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唐 DM-i 系列的车型将会在近期有改款的出现，增加了全新的配色和配置，比如说5G 丹拿版本啊、天青色等等等等。至于说外观是否有变化，还需要持续的观察一下。宋家族继续开挂，12月份大概率会再创新高，其中宋 Plus DM-i 的量级再度提升，但是宋 Pro DM-i 是有所下滑的。目前来看，新工厂受到的影响看似要更重一点。我上个月预测啊，这个月可以达到8万的这个壮举呢，大概要等到明年的3月左右才能实现了。秦家族和上个月几乎保持一致，其实原本上旬的产能提升是非常明显的，按照长沙和合肥的量级来看，是很有可能重回3万以上的。但是考虑到下旬的情况不太理想，而且电池包的优先级并没有太多的给到秦系列，所以大概率呢依然是2.7到2.8万左右。要说这秦系列啊，确实是命运多舛的。从西安搬走之后呢，明年年初也会从长沙搬走，重头全部压在了合肥工厂，再加上元 Plus 海外的快速扩张，明年合肥工厂压力非常的大。元 Plus 本月突破3万是没有什么压力的，本月呢它依然可以成为比亚迪需求量第二高的车型，仅次于宋家族。海外市场现在欠着3万多的订单，而国内市场单单是12月，元 Plus 的新增订单就突破了5万家，非常非常的恐怖。预计在明年的3月到4月左右，元 Plus 的月均产能可以突破5万，国内交付3万家，海外交付2万家。海豚的表现依然非常强势啊，12月大概率会突破2.7万，刷新新的记录。在经历了短暂的负面影响之后，海豚依然依靠强硬的产品力再度砍下了单月4万家的订单。目前 A0G 市场是比亚迪最为成功的车型，一辆车就吞下了细分市场60%左右的份额，身后的日系车的份额全部被海豚所稀释了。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啊，海豚在规划生产的初期呢，内部制定的硬核标准就是必须全方位的吊打飞度，但是关于销量，其实比亚迪内部也没有给出很高的预期。仔细想想确实也是如此啊，海豚刚上市的时候基本上都在骂价格太贵了、飘了等等。如果那个时候有人跟你说这个小车一个月能卖2到3万，怕不是要被喷个3天3夜啊。海豹12月可以突破2万家，按照上个月的销量数据来看，已经可以抢下中级车市场的销冠了。不过年末凯美瑞、雅阁、帕萨特等等车型也加大了降价力度和各项优惠的政策，所以说最后的这个榜单情况啊，确实也不太好说。不管超还是没超啊，海豹都将终结日系车在这个领域不二的霸主地位。秋之N05要比上个月表现更加优秀一些，实际的交付量大概会在7500台上下，距离我心心念念的破万依然还是有着一定的差距的。腾势D9交付速度明显加快了，12月预计的产能规划其实是7000多台啊，但是在多重影响之下，实际大概会有5000台上下，也已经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成绩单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对于比亚迪12月销量的预测啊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拜拜。